Hello， 大家好。昨天我发了一个视频，我说这个新款的博瑞它的自动空调的界面应该把温度放在中控台上，不然这样子的话设置起来很不方便啊。然后很多人就抓住了这一点，就开始说你不懂车，你应该说你好博瑞，请说。把空调的温度设到28度。哎，你看多方便，对不对？你是不是不懂？你是不是提前没有做功课？其实不是这样，这个功能我知道这样用，但是我还是想说明一点哈，语音控制虽然很方便，但是呢，你既然把这些按钮做出来了，那也就是说这个东西还是有它的作用的，因为有些时候你可能不方便使用语音的控制啊什么之类的。比如说您和您爱人在车上吵架了，气氛很尴尬，你突然来一句那什么，就挺不方便的。所以说，既然做出来了，那应该把它设计的再稍微合理一点，因为你自动空调在使用的时候，确实是只用调节高低的温度，然后其他的风量和风向都是自动进行调节的。那如果你在这个地方只设置了风速的调节的话，那这个自动的逻辑就被打破了。还有另外这是第一点啊，这是我觉得语音控制虽然好用，但是和这个实体按键设计的好不好用，这是两回事儿。然后其次呢，就比如说，这是一个双温区的空调。那你好，博瑞，请说。把副驾驶的温度调到28度。将温度设为你看28。这个语音控制并不能单独的控制主驾驶和副驾驶的温度，那也就是说它确实还是有不方便的地方的。我录这个视频，包括我说这个缺点，并不是说博瑞特别不好，你们不要觉得我这就说了一个缺点就这个国产车你们就说不好怎么样怎么样。这台车真的是一款挺不错的车，然后具体的大家可以看豆豆车，你们就可以知道我们对这台车的观点了，绝对是正面积极向上的。但是说出这些小的一些缺点呢，是希望厂家能够去改进它，也希望说中国的品牌能够越来越好。谢谢。